奶奶自从阳康之后，然后每次去卖菜回来一受凉，就会不停的咳嗽。这周末呢，我们打算回山东，带奶奶去济南那边看看。陈哥还没有下班，现在我去他公司楼下那边去等他先。我们订的是晚上6点多的车票，先来汉堡王买点吃的，在路上。下班喽。有不多穿一点，太少了呀。你忘记过年上周很冷吗？没事，家里不是还有棉裤嘛，实在不行回家再穿棉裤。烦了。现在我们已经到车站了，好多人今天回家了。感谢我媳妇陪我回去。晚上10点钟左右就能到家了。我最爱吃的这个糯米糍。你们大家套，我也只能优雅的撕着吃。到家了，整个县里灯火辉煌的样子。害怕。别骗人了，快拉着我吧。哦，看看家里的灯，永远为我们打开。妈，爸爸，爸爸，还起来干嘛？别起来了，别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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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，爸爸。待会儿那个下巴或者疼不疼？疼一点。那别起来，躺着吧。没事，你来我真高兴。你别起来，你过来吧。没事。过来，躺着，没事躺着吧，躺着吧，爸爸，躺着。行，没事。这样待会儿不慌，你躺着就行了。就是。这个月躺着燥得慌嘞，是吧？你处于这个房间里面，就好比就是跟到了大海边子一样。放心妈，你烧啥呢？这11点你还炒菜？吃菜了。我没吃饭，我有现成的。我俩还怕你们忙活呢。妈妈在，永远有一口热饭吃，是吧，妈妈？妈的孩子像个宝。对。你看吧，爸爸又忍不住起来了。我觉得鱼丸子行不？行。行。你奶奶存钱，我说的，我给你找钱，我这个硬拉他去的，他挂了1个星期的吊瓶，这感觉到轻多了，还有一点。俺在上面有过他夜里睡觉，早上老是淌血汗，我看他那个舌苔都是裂的。他得俺那得调，就是跟发动机一样，都得保养。视频接买种菜，买菜。行，看看家里有俩老的好吧，还有一个一定要看着我们吃饭。